欢迎来到智慧星球，智慧值得传播。祝您听书愉快。今天要跟你说一本比较特殊的书《超级思维》。说的特殊呢，是因为平时如果你听书的时候是一边走路一边听，或者一边打游戏一边听，那听这本书啊，可能就需要找一个安静一点的地方，静下心来慢慢听了。倒不是说这本书语句有多深奥，就是因为它既不讲道理，它也不讲故事，更不是讲方法，而是讲了一种理工科的思维方式，就是需要你启动你的第二系统，你的慢思考。如果分心啊，那这本书有可能听不懂。简单说，就是这本书比较烧脑。谷歌公司在面试新员工的时候，有一道著名的面试题，问你芝加哥有多少位钢琴调音师，在你不借助搜索引擎，也不能问别人的前提下，你得说一说你是怎么思考这个问题的。那为什么要问这个问题呢？因为就这一道题就能把两类人清楚地区分出来。哪两类人呢？一类是具有文科思维，那种擅长抽象思考、擅长赞叹和模糊想象的人；另一种就是具有理科生思维，那种有逻辑推理能力、擅长解决具体问题的人。文科生思维就是我们天生的一套思维系统，它主要是依靠人的第一反应和直觉，一个小孩就会对他看到的东西进行描述和赞叹了。但是理科生思维就必须经过长期的艰苦训练，它不是一个人天生的思维方式。那谷歌这种聚集了全世界最聪明大脑的公司，他们当然需要是经过长期训练，能够把事情做成，具有严密逻辑推理能力的人了。所以这道题呢，就是一个分水岭。你怎么思考这个问题，就标志着你有什么样的思维方式。一般人拿到这道题，通常会觉得心慌，这个怎么解决啊？没有什么参考，要么放弃，要么就瞎说一个数字啊，1000、10000，全凭自己感觉猜。那具有理工科思维的人是怎么看这道题的呢？他们呢，会试着解决它，开始在脑海里拼凑出解决这个问题需要的条件。比如说，要知道这个问题，就要先知道芝加哥有多少人，这样呢就能确定一个大概范围。还需要知道拥有自己房子的人占多少比例，因为租房子住的人一般都不会买钢琴的。还需要知道拥有自己房子的人，他们拥有钢琴的比例是多少，可能是2%或者5%，毕竟钢琴是一个大的音乐器材，能玩得起它的人呢还是不多。还需要知道一架钢琴一年需要调几次音，可能1年1次或者5次，反正不管怎么说，应该是比吉他要少得多。还需要知道其他的机构，像学校、酒吧、餐厅这样的机构拥有钢琴的比例是多少，毕竟这些地方经常会有钢琴演奏。只要把这些条件凑齐了，然后再通过数学计算，就能够得到一个准确的数值了。那请注意啊，不管这个数值是多少，不管它和真实的答案偏差多大，你的思考过程就证明了你的思维方式是经过训练的，你不是上来胡说八道浑水摸鱼的人。你的偏差呢，也只能证明思维方式是不是严密，而严密的程度可以再经过训练获得。但是压根不具有这种思维方式的人，谷歌是不会要的。那如果你要是觉得钢琴调音师这个例子有点复杂，那这本书啊，可能就会彻底的让你抓狂了，因为它全本书都是这么稀奇古怪的问题。比如说，用一把勺子挖地道越狱需要多长时间？此时此刻，地球上有多少人正在经历性高潮？月亮和助产士哪个对生孩子产生的潮汐力更大？隆胸和造电脑哪一个消耗的硅更多？一个橡皮筋需要拉多长可以弹到月球上？就这种稀奇古怪的问题，这书里一共有70道，所以说这本书比较烧脑。你可能会说了，那你就不能把里面的问题说得简单一点吗？我也想啊，但是没有办法简单，因为这种思维方式重视的就是过程。它就像哑铃一样，你得不断的举，才能让大脑的力量更发达，省略中间的过程是没有任何效果的。而且它的结论是无关紧要的。你比如一根橡皮筋拉多长能弹到月球上，不管怎么样，它的结论肯定是不能实现的。结果并不重要，重要的是体会这种思维方式。这本书的作者叫亚伦桑托斯，他毕业于麻省理工学院，获得物理学学士学位，后来在波士顿大学获得博士学位，现在是美国密歇根州立大学博士后研究员。他平时呢就喜欢通过这些有趣的问题来训练自己。下面我们就跟着作者的思维，用3个问题来体会这种理科生的大脑是怎么想问题的。第一个问题，此时此刻地球上有多少人正在经历性高潮？有一部电影叫做《天使艾米丽》，里面的主人公艾米丽呢是一个古灵精怪的女孩，经常会想一些稀奇古怪的问题。有一天啊，她一个人站在阳台上，脑子里面就出现了一个问题，此时此刻有多少人正在经历性高潮呢？结果一番思索，她很确定了说了一个数字，15个。这个数字对不对呢？我们来仔细想一想这个问题。要解决这个问题，我们需要先问自己一些问题。第一个，
人们大概多久会经历一次性高潮？那这个嘛，男人和女人之间出现性高潮的频率会有很大差别。男人几乎每次都会，女人就不是。女人会根据年龄和身份这些一系列的外在因素变化而变化。比如说年纪大一点的，也许经历的就不会很频繁；年纪小的就会比较频繁。而妓女和色情演员，大多数虽然没有，但是他们也会伪装的有。所以需要考虑的要素太多了，没有办法给出一个具体值。好，那我们就粗略假定这个频率是1周1次。你可能会说了，你怎么估算出来的？这不是瞎猜的吗？对啊，就是猜的。但是这个呢，是在一个子问题上瞎猜的答案。在这里猜出的答案，一方面可以和其他问题的答案互相抵消误差。比如说，你这个问题猜多了，另外一个问题猜少了，它们互相之间就抵消了一部分误差。还有一方面，其实也是因为这个数值并不重要，这些数值的精确值其实取决于你有多重视它。比如你真心要像做科学研究那样弄清楚这道题，那你可能就需要花几年的时间做大量的实地调查，然后统计大量数字，给出一个比较确切的值。你肯定不愿意这么做呀，所以一个大概的数值就足以解决这个问题。关键是你能想到有这个条件存在。经过不太严密的猜测，暂且定为一个人1周会经历一次性高潮。现在我们还需要知道，一次高潮可以持续多久？这个问题呢，男人和女人应该差不多，大概也就几秒钟的时间。那猜几秒钟合适呢？咱们就猜3秒吧，把它换算成周，也就是5乘以10的负6次方周。下面我们需要知道高潮时间占我们一生时间的比例有多大。弄清楚了这个答案，那离最后的答案就不远了。高潮时间占比有多大呢？根据前面2个问题的答案可以算出来，这个数值是 0.0005%。怎么算出来的呢？用1周经历的高潮时间除以高潮的频率1周1次，就可以得出来这个数字。那最后一个问题，全世界有多少人？这个不用猜70亿左右，这个是常识嘛，对吧？好，那条件凑齐了，下面我们需要设计公式，用此时此刻正在经历性高潮的人数比率乘以世界总人数，就可以算出最后的数值。这一秒大概有33000人正在经历性高潮。那看来艾米丽那没有经过训练的大脑还是不够准确呀。通过这道题我们就能大概的摸出作者的套路了。他遇到这样的问题，一般都会分成这么几步。首先第一步是要弄清楚这个问题的背景，你不能解决凭空想出来的任何问题，必须要知道每个问题的来源，你是遇到什么样的契机才会想到这样的问题的，这个非常重要。知其然也知所以然，知道自己想法的由来，而不是像文科生一样什么都觉得是自己原创的，也是一种理工科思维的方式。第二步是问自己，要解决这个问题需要知道哪些条件，1、2、3、4、5列好，这个是最关键的一步。知道了这些条件，才能有最后的答案。第3步就是开始用各种各样的联想或者常识来解决这些问题。如果遇到了看似不能解决的问题，就再把它拆分，一直拆到拆不了，就取一个理论上的近似值。第4步就是设计公式，把你的答案套到提前想好的公式里。那你可能会问了，那我不会这些公式怎么办呢？那就没有办法了，你至少得有一些数学功底才能做估算这个事情。不过呢，这些公式都是属于常识，如果你初中毕业，那就基本上没有问题了，它不属于高等数学的范畴。第5步就是计算了，这个交给计算器就好了。任何问题你按照这5个步骤来，最后总能得出一个确定的数值。也许不准确，也许不靠谱，但是没有关系你能用这个方式解决问题，那就是你拥有理工科思维了。听了上面这道题的解答过程，你是不是有点感觉了？好，下面我们再来一道。如果用波士顿港口泡茶，需要多少克茶叶才能泡出好茶来？我们按照前面的步骤一步一步来。第一步我们要想，为什么会问这样的问题呢？它的背景是什么？干嘛要用波士顿港口泡茶？其实这起源于美国历史上一个著名的事件——波士顿清茶案件。这个事件是美国历史上一个最著名的转折点，它后面经过一系列的反应，最终引发了美国独立战争，是所有事件的源头。波士顿清茶案件和我们中国还有一些关系。美国当时还是英国的北美殖民地，美国人民跟着英国统治者学喝茶，结果一上手就喜欢得不得了，跟抽烟一样上瘾，根本戒不掉，每年喝茶的需求量巨大。英国人一看，不错呀，爱喝茶是吧？行，收点税吧，1磅茶叶就收你们3便士，给吧。美国人一听不干了，我喝个茶还得多交税，有你们这么欺负人的吗？那我不喝了行不行？于是呢，他们就开始四处举行游行示威活动，到处都开始出现专门的抗茶党，专门抵制英国的茶叶。
所有贩卖和帮助英国轮船卸货的人都被当作人民公敌。这个矛盾啊，在1773年达到了顶峰。在11月的时候，有3艘轮船停在了波士顿港口，上面呢有一堆茶要卸货，但是美国这边就是不让啊，你走，我们不喝你的茶。但是这3艘轮船是做生意的嘛，哪能赔钱呢？就是不走。于是呢，有几十个美国人打扮成印第安人，拿着斧头就上了船，在大家的掌声里面劈开了木箱，把3艘船上300多箱茶叶全给倒海里了。顿时啊，波士顿港口就是香气四溢。这就是波士顿清茶事件。这件事情激发了美国人民的反抗精神，有了这件事儿，才有了后面发生的莱克星顿的枪战，才有了美国独立战争。那么问题来了，我前面描述的香气四溢的场景是不是真的？如果把波士顿港口当做一个大茶杯，那有多少茶叶才能泡出一杯好茶来呢？好，那么开始第2步。要解决这个问题，我们需要知道哪些条件呢？首先得知道波士顿港口的容积有多大，这个我们只能查地图了。从地图上看，大概是200平方公里，换算一下单位呢，就是2乘以10的12次方平方厘米。那波士顿的港口有多深呢？深度每个地方都有差别，那取一个平均值，大概是15米，也就是1500厘米。这2个数值一乘，就能算出港口的容积是3乘以10的15次方立方厘米。那我还需要知道一杯茶的体积有多大。一个普通的300克左右的茶杯，它的容积差不多是300立方厘米。最后呢，需要知道一袋茶叶有多重，这个简单，茶包上都有写，一袋1.5克左右。好，那第3步，设计公式。用每一袋茶包的重量除以冲泡一袋茶包所需要的水的体积，就能够算出冲每克茶叶所用到的水的体积。最后呢，用这个结果乘以波士顿港口的体积，就能够算出最后的数值，大概是 1.5 乘以10的13次立方克。换算一下呢，就是1000万吨茶叶。那这1000万吨茶叶有多重呢？当年我们国家试爆的氢弹是300万吨，如果说把氢弹里装上茶叶，得3个氢弹在波士顿港口爆炸，才能够出现一幅香气四溢的场景。想想这个场面还是挺壮观的哈。那经过这么简单的步骤，我们是不是又解决了一个看似不可能的问题？用这样的思维方式，我们几乎能解决所有的问题。这个就是理工科思维的神奇之处，就像这本书封面上写的推荐语是一样的。世界那么大，你得会推算。理解这种思考方式是成为聪明人的关键，至少呢，去谷歌面试第1轮应该是可以过了。下面我们再趁热打铁，再来一道。蜘蛛侠你应该知道啊，电影里演的蜘蛛侠上天入地无所不能，他能通过不断的吐出细丝，在建筑物中间来回荡。那么问题来了，他哪来那么多丝呢？看起来呢，好像是他变异的身体不断的产出来的。那要是他必须靠吐出来的丝才能跳得很高，那他就不像超人那么赖皮可以乱飞。他看起来呢是遵循基本的能量守恒定律的。好，问题来了，那现在我们假设他要把每天吃到的食物转化成蜘蛛丝，那他每天要吃多少东西呢？我们继续用前面的思路解决这个问题。那解决这个问题需要知道哪些条件呢？首先我们得知道蜘蛛侠喷出的丝的长度是多少。在电影里呢，目测一根蜘蛛丝的长度大概是20米左右。其次呢，我们要知道他一天要喷多少张网。如果每张网需要他喷出20米长的蜘蛛丝，那他每前进1英里就需要吐出80张网。我们还得知道他喷出的一张网有多厚。在电影里呢，目测他的网比真蜘蛛的网要厚得多，大概是1厘米啊。最后我们还需要知道蜘蛛丝的密度是多少。那我们上网搜了一下，可以清楚的知道一张网的密度是每立方厘米 1.3 克。 OK， 条件凑足，下面呢我们设计公式，用蜘蛛网厚度的平方值乘以每次吐出的蜘蛛网的长度，就可以得到每次喷出的蜘蛛丝的体积。用这个体积乘以蜘蛛网的密度，就可以算出来每张蜘蛛网的体积。最后呢，我们用结果乘以全部蜘蛛网的总数，就能算出来它每天喷出来的蜘蛛网的总重量了。最后的结果是210公斤。根据能量守恒定律，它吐出这么重的蜘蛛网，就应该吃进去这么多东西。也就是说，蜘蛛侠每天要吃210公斤的食物。要是一个10寸的披萨重210克，那这哥们儿每天要吃掉1000个披萨才能出去飞一趟。假设啊，一块披萨30块钱，那他一天的消费就得3万块。看来啊，他的超能力用起来挺费钱的，怪不得他是超级英雄里最穷的一个呢。听完这3个例子啊，我想应该是把这种思维方式说得很清楚了。只不过复杂的是拼凑条件和计算的过程。
只要是把条件拼凑好，那其他的事情都是常识。基本上关于条件的答案都可以在网上直接搜到。所以你看，互联网虽然能给我们直接的答案，但是稍微再往前一步，解决未知的问题，只依靠网络就不行了，还是得靠人类的大脑提出问题，设计公式。计算机啊，只能帮我们执行，它不会提出好的问题。所以持续的训练自己的大脑，保持我们人类独特的天赋，总是对的。我上面呢只举了3个例子，这本书里啊有70个例子，作者问的问题都非常有趣。下面呢我就省去推理的过程，我们快速看一下这些问题的答案和我们第一直觉想到的答案有什么区别，这样我们就更能直观的体会理工科思维和直觉思维的差别了。首先，问题是一只猴子需要多长时间可以录完莎士比亚全集？这个问题哪来的呢？是19世纪进化论的先驱托马斯·赫胥黎在维护进化论的时候说的例子。他说，只要时间允许，进化就是随机的，事物和事物之间的相互融合，甚至连人类繁衍所需要的所有条件都是可以随机产生的。这就好像一只猴子在一台打字机前面随意敲打，只要时间允许，它总会录完整部的莎士比亚全集。好，那么问题来了，要是一只猴子真的在一个打字机前面随意敲打，它需要多久才能录完呢？你用直觉想，这个数字肯定很大啊！莎士比亚全集那得多厚啊！他一生37部作品，每一部80页，一个猴子随机的敲得敲多久啊？最后结果计算得出的数字呢，大概是4的600万次方这么多天。这个数太大了，如果你从1开始写，那你得写5000页才能写完所有的数字。不知道赫胥黎当时有没有算过这个数字？再看一个问题，如果说你想读完一个图书馆的书得用多久？比如说就华盛顿特区的美国国会图书馆，里面的书呢有 1.2 乘以10的8次方这么多册，假设一个人每天看2本，那就得16万年。看来一个人一辈子连华盛顿图书馆的一个角落里的书都看不完，还是根据自己的需求查书是正确的选择。再看一个问题，隆胸和造电脑哪个消耗的硅更多？直觉上可能是造电脑多吧，现在几乎人人都离不开电脑啊。但是最后算出来的数字呢，是每年造电脑消耗50万公斤的硅，但是女性隆胸每年要消耗掉100万公斤的硅。看来硅的第一大消耗者是女性。我们再来看一个问题，汉堡和原子弹哪个产生的热量更大呢？你会说，这不废话吗？肯定是原子弹呢。对不起啊，最后计算的结果，如果单从能量的角度来看，那光是麦当劳一年卖出的汉堡，它所含的能量就等于70颗原子弹包含的能量。你看，通过计算得出来的结果总是和我们凭第一直觉得出来的答案相距甚远。得到专栏的作者万维刚有一篇文章，专门说这种理科思维和文科思维的差异。他说，我们正在进行一次从文人思维到理科思维的大切换。那文人思维是什么样的呢？他说，文人对事物的议论都是感叹式的，有时候他们赞美，有时候他们唾弃，有时候他们悲愤，有时候他们呼吁。但是说来说去呢，他们都是在表达一个东西怎么那么那个啥呀，这种判断就慢慢的形成了一个人的价值观。但是理科生对待事物的议论是追求真相，他们不会单独的谈好坏，谈美丑，他们喜欢谈利弊，从权衡利弊的基础上做出有利的选择。他们认为世界上并没有多少事情是在没有使任何人境况变坏的前提下使得至少一个人变得更好的，绝大多数的事情是兴一利必然就生一弊，而利弊都不是无限大的。可是文人思维仍然停留在有点好东西就高兴得不得了的时代。他们一边说金钱如粪土，一边又说朋友值千金，一边说生命无价，一边又说爱情价更高。做过利弊分析，理工科思维要求妥协，但是文人总爱戏剧性的不管不顾，总喜欢不惜一切代价，喜欢那种把一切都压上的剧情。你看，从这个角度说，文人思维和理工科思维还是有很大差异的。万维刚是主张我们要进行文科向理科的切换，但是呢，也有一些人提倡我们要从理科切换到文科。比如说有一本书叫做《全新思维》，那本书的作者丹尼尔·平克就主张未来是艺术的时代，我们人类都在追求新的体验，新的艺术形式。如果只有理科的那种思维，在未来会被社会抛弃的。那这两种说法你更支持哪一种呢？我的感想啊，就是两种思维都得有，少了哪一种，一个人看起来都会像一个怪胎。如果说只会理科思维，也许你讲的都是事实，但是对不起，你这个人看起来很不近人情啊，没有人会听你的。要是你只会文科思维，那你整天多愁善感、无病呻吟的，脑子会成一团浆糊的。
我认为啊，最好的方式是用理科思维思考，而用文科的语言表达，这样一个人看起来能力就很全面了。总结一下，这本书给我们展现了理工科思维解决问题的思考方式，总共分成5步。第一步，了解背景，弄清楚题目的来龙去脉。第二步，拼凑条件，弄清楚要解决这个问题你需要知道哪些条件。第三步，弄清楚这些条件需要的答案，可以是常识，也可以去查资料，实在不行就估算，总之得有一个确定的数值放在那儿。第4步，设计公式，把你的条件套进去。第5步就是计算，交给计算器。最后呢，你总能得出一个确定的数值。有了这个数值，就代表你有一颗经过训练的大脑，你也就彻底掌握了理工科的思维方式了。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恭喜您又听完了一本书，感谢您对我们的支持和关注，请订阅智慧星球听书频道，点赞和分享给身边的家人和朋友，智慧值得传播，开启美好未来。谢谢您，再见。